少年。9点了哈，我们现在开始，谢谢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，不虚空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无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绝而彼也。堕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勿损益，寂寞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澄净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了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无根得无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沾黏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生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利。三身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是一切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神人向外夸精进。没有翻译呢，没有办法念了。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是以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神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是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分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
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忍辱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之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寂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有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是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腐习，两股精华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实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拿空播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蛇之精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缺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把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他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龙山雪逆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遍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夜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
有无具浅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皆同，心是体根，自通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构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佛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术更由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命生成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刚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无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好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往做风尘客。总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往月往施功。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因须还数债。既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否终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顽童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和云沙，游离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焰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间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无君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点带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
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侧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慈念佛来救。朵朵今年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生阳弥勒尊。无妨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悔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信女王嘉玲，姓氏洪诗婷，弟子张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当无当来来下下生弥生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谢谢，不好意思，第一次导读。谢谢你家里的全贤，读得很棒哦，谢谢你。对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哦，很优秀，很优秀导啊！读还不行呢。拜拜。哦，经理简经理晚安，谢局长谢你们，师晚安谢谢，。好，谢谢各位哦亲贤，谢谢那个，哦谢谢思婷哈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。哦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小阿姨，各位前贤晚安，谢谢你们。哦，江组长晚安。哦，黄坛主晚安。谢谢。林爸爸晚安。哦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哦，见了，明天何见。嘉玲前贤晚安。国龙前贤晚安，黄前贤晚安。领任，晚安，朱前贤晚安。老师晚安。哟，黄坛主晚安啊，感恩啊，感恩护持呢。坛主晚安啊，再见了。明天见。明天见啊，感恩啊，感恩护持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